牵肠挂肚的里约热内卢，奥运会将第一次来到南美洲，来到巴西。里约奥运会的开幕式将通过巴西丰富的音乐与舞蹈元素来共同营造一个盛大的欢庆的聚会。积极乐观的巴西人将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展现自己的历史、自己的文化。First ever Olympic Games in South America. Mundo é aqui. Agora. 中国体育代表团。中国代表团416名运动员创下了在境外参赛的奥运会的人数的新纪录。圣火升腾在马拉卡纳的体育场，随着主火炬塔的点燃，我们将会和各位一同关注中国代表团在本届奥运会上的表现。当精彩的开幕式结束之后，焦点立即转向赛场。当地时间8月6号上午，里约奥运会首枚金牌依旧是在女子10米气步枪项目产生。首金所带来的仪式感和开门红所承载的期许，让中国媒体对于第一金的关注度越来越高。这届奥运会接负首金重任的是杜丽和易思林，他们都曾经在首金的争夺中一战成名。而易思林这一次还顶着卫冕冠军的光环。资格赛，杜丽打出了新规则实施以来个人的最好成绩420.7环，打破奥运会纪录，强势晋级。而易思林以领先第9名0.1环的微弱优势，也挤进了决赛。我但是走进的时候，我觉得我是深呼一口气，不像以前那么单纯。简单的去打，而是更多的是抱着很大的希望，去想去争夺这枚奖牌。我觉得我还是比较平静的，而且始终把自己封闭在自己的一个比较专注自己的一个感觉当中。现在所有的8名运动员，那么大家都是从零开始。嗯。同时，另一个非常重大的改革，那么就是我们射击也实行了淘汰制。在新规则之下，即使是双保险也无法让任何人吃到定心丸。易思林现在残酷的淘汰赛制让这场决赛拼得惊心动魄。让人欣慰的是，两位中国姑娘将人们对于这场比赛的期望一直带进了奖牌争夺轮。哇，她10.4。当时美国选手斯拉舍排名第一，杜丽和易思林并列第二位。接下来这一枪比较难了。他们俩现在打平。这一枪，两个人将会有一个人离开了。对，将决定谁获得第3名。在举枪的时候，我也很紧张，特别紧张。然后呢，憋气憋得特别久，最后我是感觉稳定性挺好的，瞄的也挺好的，啪响了，但是我已经憋不住气了。哇，易思林这把9.8环。中国选手易思林是获得了里约奥运会女子10米气步枪的铜牌。加油杜丽，加油杜丽，加油杜丽，加油。也不是有想法吧，是因为确实是越打越紧，越打越紧，也可能是越临近尾声，越临近这个比赛结束结果的时候就会越紧。里约奥运会的第一枚金牌已经产生了，最终是由美国选手斯拉舍。当然所有人都觉得都希望我能够拿到金牌，我也真的是很感觉很开心，所有人对我这种的，我觉得这么多年来一直没有变过，我也觉得很欣慰。但是我知道确实奥运会对我来说太难了。杜丽获得了银牌，易思林获得铜牌。我跟丽姐抱在一起的时候，
那种感觉真的是不好说，就是我终于体验了一把丽姐打那个2008年的时候那场压力。然后在第一场的奥运会比赛当中，中国队2-3负于荷兰队，孙杨获得第二名，真的替孙杨感到有一点可惜。里约奥运会的第一个比赛日，从射击馆开始，中国军团的各个夺金点纷纷失利。第一枚金牌的悬念在第二个比赛日又重新回到了德奥多罗奥林匹克射击馆。这一天在这里进行的是女子10米气手枪的比赛。这场决赛中国队失去了双保险，独挑大梁的是第一次参加奥运会的张梦雪。当时她的最好成绩也只是世界杯的亚军。教练一直帮我解压放松，教练说我们进了决赛已经完成任务了，就大胆去打一次决赛体验一下奥运会的决赛。张梦雪的决赛开局并不理想，前三枪结束她仅排名第七位。然而第八枪之后，属于张梦雪的奇迹正式上演了。漂亮，这又持续领先了0.2环。哇，漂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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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10.3，有2.8环的领先优势。稳住，最后两发，我去看了一下屏幕，看到了我跟第二名的差距，还是挺大的。然后我就更放心的去打，就是那个成绩一般在平时的比赛当中不太好赶上，就自己更放心吧。最后一枪，最后一枪将决定这块金牌。张梦雪漂亮，9.2没问题。张梦雪已经夺得了冠军，恭喜张梦雪。第一次参加奥运会的张梦雪夺得了中国代表团的第一枚金牌，恭喜张梦雪。我看到教练就想哭了，是那种很难熬的一个过程，熬过来了之后的那种看到亲人了。这一天，25岁的张梦雪划破了中国代表团的夺金迷雾，她也收获了自己在世界大赛上的第一枚金牌。里约奥运会，中国射击队奖牌数与上届持平，金牌却只有这一枚。而与金牌相比，杜丽、易思琳、张梦雪这三个姑娘面对得失所展示出来的从容和自信的气度，才是中国射击队的底蕴所在。在张梦雪夺得中国代表团首金之后不到4小时，中国跳水梦之队正式亮相。吴敏霞和施廷茂，这是吴敏霞的第4次奥运之旅，向第5枚奥运金牌发起冲击。很多人都觉得我好像看上去很平静，其实我还是挺紧张的，担心的天气的变化，然后自己是否会受到影响。我知道别人对我的期望也好，对于我这样一个记录也好，会特别关注，所以说一直会提醒自己还是要放平心态。第4条对我们来说就可能会比较担心吧，因为它是一个走板的自旋动作嘛，在同步上面会有一些出入，所以这个动作完成好以后，对于我们俩的最后一跳压力会小一些。最后一轮马上将要出场的是中国队吴敏霞和施廷茂。好，没有问题，好的，这是一个接近完美的动作。冲击自己第5枚金牌的吴敏霞，有了一个非常完美的落幕。这样他就获得了7枚奥运奖牌，成为历史上最为优秀的跳水选手，没有之一。自己可能还没有完全反应过来，哇，就这样比完了，然后看国际升旗冠军拿到了，那一刻我觉得好像才是真实的那种。
每一块奖牌其实都包含了你为了这个梦想所要付出的汗水、泪水以及很多伤病。这几年保持下来确实是付出的特别多吧，特别辛苦。我很早就希望奥运会赶紧比完吧，真的是熬不过去了那种感觉。我觉得自己已经很伟大了，真的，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过能坚持到今天，能够拿金牌，我觉得就圆梦了一样，属于自己一个圆满的结束吧。与吴敏霞在同一年入选中国跳水队的秦凯，也在里约结束了自己的跳水生涯。虽然成绩并不算圆满，男子双人三米板他和曹源只获得了铜牌。里约奥运会未能使秦凯以一枚金牌谢幕，但是给了他在全世界面前向何姿表达爱意的机会。相爱六年，携手参加两届奥运会，这对情侣在里约结束了他们的爱情长跑。愿意嫁给我吗？下面我们看到的是陈若琳和刘慧霞。第四跳的时候，我们俩有点小失误嘛，所以，会比较紧张。他第一次参加，他肯定紧张，所以我只能表现出我不紧张，然后让他可以安心一点。我就会跟他说那个，没关系，你要相信自己。最后一跳五组的转体，漂亮的，非常好的一个动作。陈若琳在这个项目当中实现了自己的三连冠，这样的一个成就对于一个女子跳台的选手来说不仅是空前的，对于陈若琳来说也是极为不容易的。一个是紧张，一个压力的一个心情的释放吧，还有一个就是回想这四年，然后这一年的恢复什么的，就瞬间觉得我的妈呀，终于结束了，太不容易了。24岁，五枚奥运金牌，陈若琳超越了郭晶晶和伏明霞，与邹凯、吴敏霞并列成为中国队历史上夺得奥运会金牌最多的运动员。在里约，中国跳水更大的惊喜还来自于新人们的耀眼表现。获得冠军的是第一次参加奥运会就同时站上单人和双人冠军领奖台的施廷懋，他也是取得了世界三大赛连续的三连胜。我觉得我现在有这个能力，有这个责任为中国添得更多的荣誉，我当然我会义不容辞的。第一次参加奥运会比赛的陈艾森成为了双冠王，也是成为了男子十米跳台这个项目上的第一个双料冠军。这是历史第一人，我想当这个第一人。来自中国四川的15岁小选手任倩登上了奥运会的最高领奖台，成为了中国在女子十米跳台单人项目当中的第5个奥运冠军。我真的没有想过自己会拿第一，我想的就是好好跳，不辜负自己这么多年付出。虽然奥运会是比完了，是拿到第一了，但是后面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没有必要那么骄傲那么自豪。等到我退役的那一天再回过头来想想，可能会是真的是骄傲和自豪吧。13个比赛日，8个项目，有浪漫，有泪水，有失落，有欢笑。迄今2年1铜，中国跳水队创下了奥运会历史的最佳战绩。这4年1个周期，我觉得过得是比较艰苦吧。对于日本来讲，可能我们现在的7块金牌的话好像更难再达到，但是我们终归心中有梦想，我们还希望有机会能够更好。里约奥运会
中国举重队的成绩仅次于七枚金牌的跳水队，他们获得了五金两银，并四次打破世界纪录。在中国代表团一共获得的26枚金牌中，举重、跳水、乒乓球合力贡献了16金，成为贡献最大的三支梦之队。赛前众多主要对手遭到禁赛，举重队信心满满出征，但是他们在里约的征程却非常坎坷。先是女子48公斤级侯智慧因伤被替换，被迫调整项目，首日无金。随后李亚军遭遇了仲裁改判结果，导致教练组战术失误，没有成绩，中国举重继续无金。在里约当地时间8月7号晚间，龙清泉站在男子56公斤级的赛场上时，他不但面对着几乎不可能战胜的对手，同时也肩负着改变整个举重队比赛面貌的使命。起，好，全力向上，撑住，撑住，漂亮！哇，4个8点，龙清泉重回世界之巅。确实很艰辛，这是个硬骨头，得慢慢啃，确实啃得比较累吧，听得也很有冲击性。获得银牌的选手来自朝鲜的严润哲。男子举重56公斤级的夺冠热门是朝鲜名将严润哲。自从2012年伦敦奥运会夺冠之后，4年来在国际赛场上，严润哲从未让该级别的冠军旁落他人。然而8年前只有17岁的龙清泉，在北京奥运会夺冠之后，成绩却起起伏伏，在国际赛场上一时难觅踪影。可能那时候可能就是初生牛犊不怕虎吧，就是说就突然一夜成名了，一举成名。在国际上比赛的话，就没有那种想要证明自己的那种欲望，不是很顺心，就比得很普通，就没有把自己的水平表现出来。自己也在平时也在反思，这个举重事业上站在最巅峰一直站下去可能就不是那么回事儿，就那必须得刻苦训练。时隔8年，在里约，25岁的龙清泉重新踏上了奥运赛场。然而这一次，举重神童却肩负着一个特殊的使命。8年的时间变化太快，连小孩都已经1岁了，责任感可能要更强一点。可能更多的，我感觉是我这个小家庭吧，老婆跟孩子对我这种鼓励跟支持，我感觉我为我小孩应该要再争取一枚金牌。严润哲，2012年伦敦奥运会的冠军，这也是本场比赛我们最大的对手。这肯定是一场很经典的战斗，怎么去赢对手还真没想过，就是说一把一把去好，这才是最重要的。又把我的那种年轻人那种气质拿出来，就刚出道的时候，初生牛犊不怕。龙清泉时隔8年之后再次登上奥运的舞台，这本身就是人生的一种成功。里约赛场上，龙清泉和严润哲两大冠军互有优势，龙清泉抓举实力出众，而严润哲保持着挺举171公斤的世界纪录。抓举比赛中，严润哲爆发出了惊人的力量，134，又把自己的这个抓举成绩提高了3公斤。每次看他的比赛，真的就是不敢做任何判断，不知道他的这个底线在哪里，到底藏着多大的能量。龙清泉出场了，135公斤。这一次压力的杠杆倒向了龙清泉，有了，这哎呀，天没锁住啊！为了在随后的挺举较量中创造机会紧追对手，关键的第三把教练组果断地加重2公斤。对我来说，就是我是要追赶对手，确实对手很强，这个竞争对手越强，就对我们这种鼓励也是越大的，也就越有那种想打败对手那种力量，那种欲望。加油，小龙！我加了137了，加了2公斤啊！比赛里有时候也需要敢赌的这种精神。
沉住，沉住，沉住，有了，有了，好呀，漂亮，漂亮，137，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关键时刻卢明娟还是顶住了，太好了，太不错，不错。费了不少功夫了，真的说心里话，那时候是很有想法的，就是说想赢一次对手。为了龙清泉的出场，今天这场比赛的金牌争夺大战正式拉开了序幕。程文收腿，好的，漂亮，漂亮，开把成功。有有有，这把相当关键。对，带着抓局领先对手3公斤的优势，听局比赛龙清泉前两把发挥出色，总成绩达到了303公斤。可是挺举实力超群的严润哲一出场，就将龙清泉的优势缩小到了只有1公斤。然而随后谁也没有想到的意外发生了，没有起来，这样子一来的话我们就主动了，重量出来了，现在小龙第三把要的171，我们逼着对手举第三把。严润哲出场了，169公斤，他没有再敢更改重量，翻起来了，所以我们经常讲啊，它的极限是多少。平举第三把过后，严润哲的总成绩同样达到了303公斤。由于体重优势，对手严润哲排名第一位。在决定胜负的最后一局，龙清泉选择了比赛中自己从来没有举过的重量。170，如果起来的话，破总成绩的世界纪录啊！加油啊，小龙！加油，龙清泉！我必须全力以赴，就是拼，必须得拼下来。起，翻起来，翻起来，好，全力向上，全力向上，调整好，调整好，撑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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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漂亮，龙清泉，漂亮，哇，10.8点，龙清泉捧回世界之巅，哇，打破总成绩的世界纪录，307公斤，新的世界纪录。这个记录也是拼出来的，我们第一目标就是如何拿第一名，其次才考虑能打破这个世界纪录。当然想拿冠军必须得破这个世界纪录才能拿冠军，这就是我们唯一的一个意外。时隔8年，龙清泉重回奥运赛场，以307公斤的总成绩打破了尘封16年的世界纪录。原来的世界纪录是土耳其举重神童穆特鲁在2000年的悉尼奥运会上创造的。恭喜龙清泉，恭喜中国举重队收获了本届伦敦奥运会上的第一枚举重金牌。首先真的我要感谢祖国，这一份力量是祖国给我的，再就是感谢我身边的人，感谢我的老婆以及我的孩子，他们给了我很大的动力，我坚持了下来的这个力量，真的太激动了。龙清泉夺冠之后，里约奥运会的举重赛场惊喜不断，队员们用实力展示出了这支中国力量之师的顽强作风和优良传统。一举双破总成绩，平举2项世界纪录，恭喜邓威！翻起来，全力向上，好悬呐！再次的恭喜中国举重队，恭喜向艳梅。临阵换将，对，选好，收起，陈陈别走，漂亮，有了，有了，漂亮！恭喜孟苏平。石志勇先举，石志勇先上一个190，好，起，好样的，漂亮，352公斤。8月6号，孙杨站在男子400米自由泳决赛赛场上。4年的努力只为这一刻，能够打好中国男子游泳的第一场战役，为中国游泳拿下首金。孙杨，加油！看到最后照片，孙杨获得第二名。作为400米自由泳的卫冕冠军和奥运会纪录保持者，在最有把握的项目上错失金牌，遗憾与自责让孙杨没能忍住眼泪。可能让父母是在看台上的父母还有叔叔他们可能有一些失望吧，爱我的教练。
这么多人在为我，为我来服务，为我来在保障，然后很可惜没有拿到金牌吧。两天之后，巨大的压力之下，孙杨终于等来了200米自由泳的决赛。进入到最后一个转身，孙杨是现在追到第三位，孙杨起腿了，加速，孙杨加油，漂亮，孙杨冠军，冠军是中国。孙杨收获了本届奥运会游泳项目中国队的第一枚金牌。孙杨以1分44秒65的个人最好成绩，拿到了自己在200米自由泳项目上的第一枚奥运会金牌。这也是本届奥运会200米自由泳项目中唯一的一个游进1分45秒中的选手。在带病完成了1500米自由泳预赛之后，孙杨的里约奥运会之旅结束了。里约奥运会对于孙杨来说，有突破，也有遗憾。连续两届奥运会夺得金牌，孙杨成为中国游泳队当之无愧的领军人物。这是中国选手傅园慧在第二泳道。我就想好好的比这个比赛，就是倾尽我所有的力量，不管结果怎么样，就反正就是把自己完全释放在这个游泳池里面，然后开开心心的回家，不管结果怎么样。我当时都已经想好我可能进不了决赛。比赛开始，中国选手傅园慧还在第二泳道。傅园慧非常不错，占领在小组的前三位这样一个位置，看到边非常好。傅园慧是获得了小组的第三，几分？58秒95。你都没想到自己，我以为是59秒，我已经用了洪荒之力了。要想还原这段采访背后的故事，首先要了解傅园慧的性格。傅园慧性格开朗，不拘小节，心直口快。为了活跃录制氛围，他不惜颠覆自我形象。训练场上作风顽强，全情投入。累趴下了也不忘苦中作乐，自我调整。即便是登上世锦赛的最高领奖台，依然是无拘无束，这就是他的性格。4月下旬，带着奥运会选拔赛第8名的成绩，他开始了2个月近乎于崩溃的训练。能否参加奥运会都是一个很大的问号。就练完感觉身体被掏空了，已经真的是掏空了。我当时有一堂课练完轻了2公斤还多，就一下子整个人都小了一圈，实在是受不了。我现在就那时候就想到训练和奥运会，我就真的恶心的想吐。一般不愿意回忆澳洲的那个时候，有很多人认为他可能那时候我们说就是很累啊。他说他那时候电视采访他说出来就是生不如死，不止2次3次了，他就跟我们说：“爸爸，我要死掉了。”他说起来就是，如果明天他死掉了，他没办法了。如果明天早上他还能起来，他还要去训练，他就这样。他说起来就是，我明天说不定就起不来了，他就怕自己死掉了。但是他还是在努力的在训练。我就真的很害怕，我就不想面对这些，我想逃避。我想我能不能就不游了，我就逃走，自己跑到什么地方去玩一会儿，等你们奥运会比完了我再回来。这真的是想逃避。虽然最终搭上了奥运会的末班车，但是在傅园慧看来，里约奥运会很可能是一轮游。100米仰泳预赛，傅园慧以1分0秒02总成绩第9名晋级。随后的半决赛，傅园慧发挥得格外出色。不仅以第3名的成绩晋级决赛，还创造了个人的最好成绩。就是那次采访，傅园慧留下了一连串的表情包和一个无比欢乐的背影。几秒？58秒95。就为什么会那么的开心呢？就是说我听成了58秒59，我以为是59秒，然后嘴里还说着58秒95，但我其实脑子里想的是58秒59，所以就会，就那个冷气会吸得这么厉害。其实当时我是脑子反应过来是58秒95的话，可能还行，还能控制得了自己。我有这么快？我很满意。那如果真的是58秒59的话，
那我可能就疯了，就跟当时的表情真的是完全贴切。我其实是听错了，我已经很满意了。哎，其实我一直以为是我八秒五九，你会那么的开心。我已经用了洪荒之力了。超级那种绝望的时候，又突然就是走向了希望的那一刹那，这种爆发的那种感情。洪荒之力的话，其实真的只是随便说的。用了洪荒之力了。然后反正我就这么说，就自己就是其实就把真的把所有力气都给用完了，就真的特别特别努力了，所以就。就这样用这个词形容。100米仰泳决赛，傅园慧以58秒76的成绩摘得铜牌，然后就感觉被上天眷顾了的那种，就是捡到宝的那种感觉，就真的是那种感觉会特别开心。我不会觉得这是我应得的，因为你在觉得这是你应得的以后，那个快乐就成倍的往下降。我就觉得这就对我来说是不可思议的事情，就那个开心就真的是。他们前面一次比我拿得高的都没我开心，真的，他们都没有我开心，我真的特别开心。我以为是59秒，怎么这么快？我很满意，用了洪荒之力了。从奥运会前接近崩溃的魔鬼训练，到里约赛场突破个人最好成绩，成为中国第一个单项获得奥运会奖牌的女子仰泳选手。傅园慧在里约留下的不仅仅是一连串的表情包，她战胜自我、追求梦想的故事，以及洒脱真实、乐观开朗的性格，才是留给我们最生动的记忆。我就之前的那种训练啊，包括说接那种经历让自己变得更加坚强的那种挫折给我带给我的那种就是不一样的礼物，我就觉得我已经很够了。就是我可能就是想看得更远点，我可能人生并不是只是一场奥运会能体现出来的。里约奥运会游泳赛场巨星闪耀，美国人菲尔普斯的光芒无疑笼罩着所有的人。马佩在第一个100米第一棒跑的第一位，菲尔普斯现在已经超越对手。8月7号，菲尔普斯首次亮相，男子4x100米自由泳接力决赛，美国队获得了冠军，菲尔普斯也拿到了里约奥运会的第一枚金牌。在进行了1圈绕场游行之后，一滴眼泪从菲尔普斯的眼角滑落。这4年他经历了太多太多。伦敦奥运会之后选择退役的菲尔普斯第二次酒驾被捕，最终放弃饮酒，和未婚妻约翰逊订婚，然后成为一名父亲。用近乎于自虐的疯狂训练，菲尔普斯重新回到了奥运赛场。男子200米蝶泳比赛，作为世界纪录保持者，菲尔普斯在伦敦奥运会上输给了南非选手洛克洛斯。4年后，经历了起起伏伏，已经31岁的飞鱼，还能否续写传奇呢？包括洛克罗斯都在拼命的追赶，最后冲刺，全力以赴，菲尔普斯冲刺，哇，菲尔普斯，菲尔普斯创造了又一个历史，哇，第25枚奥林匹克的金牌，这真是伟大的奇迹。曾经胜利后的他喜欢仰天长啸，以张扬的姿态宣告自己又一次登上世界之巅，而此刻。菲尔普斯张开了双臂，安静地招呼着所有的观众。1分53秒36，菲尔普斯收获了本届奥运会个人项目的第一枚金牌。这一枚金牌也让他成为奥运会游泳历史上获得单项金牌年龄最大的运动员。在200米个人混合泳比赛中，菲尔普斯更成为奥运会历史上第一位单项4连冠得主。4x100米混合泳接力，菲尔普斯完成了他在本届奥运会的最后一场比赛。菲尔普斯伸出五指向人们宣告，
这是他的第五届奥运会，拿到了里约奥运会的个人第五枚金牌。至此，菲尔普斯收获了个人的第23枚奥运会金牌，其中包括13个单项冠军。如果说八年前北京奥运会，菲尔普斯以无与伦比的天赋震惊了世界，那么在里约，这位传奇老将经历人生起伏后的回归，更令人折腰。菲尔普斯这位泳坛的传奇人物，媒体都在猜测，以他这样的状态，还有没有继续征战东京奥运会的可能性？Seeing it pay off here, it's a dream come true, and I am definitely very happy I came back for one more. But now we're going back into retirement. 23枚金牌，28枚奖牌，永远留在了奥林匹克的史册当中。31岁的菲尔普斯决定离开游泳比赛了，将更多的精力放在家庭与儿子的成长当中。里约奥运会体操男团决赛，中日两国无论是奥运会世锦赛，从来没有停止过男团金牌竞争的步伐。里约奥运会进入第3比赛日，中国体操队向男团3连冠发起冲击，也希望呢我们能够比出好成绩。伦敦奥运会男团冠军成员陈一冰和邹凯都来到现场助阵，就是想中国队在今天比赛中发挥的好一些，也想无形中给他们一些力量。尤浩是拿过双杠世界冠军的选手，吊环去年同样在格拉斯哥拿到了亚军。前去2周，成手倒立，对环的控制还算是在掌握之中。你看下法，直立胸。本身采用直立切板圈下这样的一个难度下法，其实风险就相对大一些。尤浩吊环下法的这个失误成为了这场比赛的一个关键点，再加上此前第一项自由操邓书娣的失误和随后林超攀在第4项跳马上的失误，4轮过后，中国队已经在这场冠军争夺战中处于非常不利的位置。后面还剩2项了，这时候小伙子们应该再放开一些。困难和希望都是并存的，每个人在比赛前都抱有了非常大的希望。在赛场上，我们大家都互相鼓劲，就是说有失误都没有关系，我们慢慢追，不到最后一刻我们不会放弃。对于邓书娣来讲，他的体能消耗是最大的，因为他要在预赛中、决赛中都要比满6项。直体气板顺下站，漂亮。林超攀的单杠也是难度很高的一套动作。上一届的团体的冠军，这一届作为队长坚持4年是非常不容易的，作为一个老将，而且在今天他上场项目中全部的超水平发挥，一直没有放弃，坚持追赶比分的中国队最终获得了一枚铜牌。接受，因为接受了以后才可以从低谷再爬上去。比赛嘛，有赢就有输，我们输得起。我们2020年在东京，我这几年我一定会好好的卧薪尝胆一下，我要圆这个梦。我觉得虽然说今天没有拿到冠军吧，很遗憾，但是我包括其他4个人，他们已经是全力以赴了，已经。赢得起也输得起，这是这场比赛的终点，也将是下一场比赛的起点。男团决赛4天之后，小伙子们迎来了刘洋的生日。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也许里约这个略显苦涩的生日夜晚会成为一个永恒的记忆。关于
于成长的记忆。观众朋友，您正在收看的是我们在巴西里约奥林匹克中心的体操馆为您现场直播的里约奥运会体操女团决赛。中国队第三人跳马的是王岩，范一林是有6.9的难度的，他的难度储备是世界第一难度，第一高难度，去年的世界冠军。8月9号，体操女团决赛，年轻的中国女队最终排在美国队和俄罗斯队之后，收获了一枚铜牌。有一点点遗憾吧，但不过已经满意了，因为12年是第四，我们已经往上，上了一名。在关键时刻没能调整好自己，我也觉得很那个，比较内疚。回去就是也是，还是在质量稳定、难度上都需要提高。但是这周期完了之后，到明年就是一个新的规则。4年磨一剑，让我们东京再战。我们在这座体育馆里见证了逆境中的中国队的不放弃，同样在这里我们也见证了体操明星的诞生。天才横空出世的美国选手巴尔斯，最终巴尔斯毫无悬念地摘得了本次里约奥运会女子个人全能金牌。Well, that's what everyone keeps telling me, but I still think of myself as normal, and I think that's what keeps me grounded, and I still have a lot of workouts to put in because I have individual event finals now. 4 years, and to do it today is incredible. And 1 and 2 for GB, we're so proud.6.6 的难度分，8.866的完成，15.466分超过了拜尔斯。荷兰选手维沃斯获得了冠军。I feel amazing. It's so great to be out there and just hitting my new routine. And it's amazing to win the gold medal. Конечно, я волновалась, переживала, но старалась держать себя в руках. Я очень счастлива и пока не понимаю, что происходит. Здесь Ли Юэ, Олимпийский пинг понг стадион.里约会展中心3号馆，中国乒乓球队的卫冕故事就从这里开始。和此前每一次出征一样，这支球队肩负着捍卫国球荣耀的重任。这一届对我来说，我觉得是最难的，而且整个队伍来说，确实国乒承载的压力是别人是不可企及的。每一次出来打比赛，可能大家都认为你们该赢，还要赢得轻松漂亮。我们真正打完了以后还是会后怕，谁也不想输在自己手上。这10来天是自己职业生涯最难熬的10来天。如果是这个奥运会现在是10月份开始打的话，我那会儿应该是结局是不一样的。2016年里约奥运会乒乓球女子单打的金牌争夺战，是由中国的李晓霞对中国的丁宁。时隔4年，同样的决赛对手在奥运会的乒乓球比赛中还从来没有过。一位为实现卫冕而战，一位是再次冲击冠军。当我自己站在决赛的赛场上的时候，其实说实话我很享受那一刻。奥运会的决赛最重要的是拼心理。经过5局的缠斗，李晓霞大比分3-2领先，她只需再赢下一局。如果有一方先到3，另一方基本就很难再追回来了。但是对于我来说，我觉得我不想放弃，
因为毕竟这个梦想对我来说，我等了太久了。打了3-2那天，我感觉我的腿，我的就是人明显感，我想集中，想绷在一起，但是绷不了。这个明显也是我平时练的气感的不够。丁宁将比赛投入到决胜局。丁宁拿到了2016年里约奥运会乒乓球女子单打金牌的赛点，脚下发球。正手短的小霞拉起来，拉球出界，叫丁宁11-7，4-3获得了2016年里约奥运会的女子单打的金牌，同时也成为了大满贯，完成了自己的梦想。我觉得今天其实最后这一刻，我觉得一切尽在不言中吧。这4年你的东西，包括上一届奥运会，就是你都历历在目，你都就像过电影一样。虽然我说他好像什么都不记得了那种感觉，但其实他真的是深深的烙在心里了。赢的那一瞬间，就是我就感觉特别不敢相信吧，就真的是不敢相信自己真的就是做到了这件事情。然后就看见郭妍姐他们嘛，就那一瞬间我感觉可能自己整个的这种情绪就完全有点失控了，就感觉控制不住。能力稍微在最后的时候打3-2的时候气儿还稍微差一点吧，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讲没有什么遗憾。我觉得接下来这是还有5天的团体赛时间，继续是我展现自己的时候。中国队3人大将，世界排名第一刘诗雯，第二的丁宁，第5的李晓霞。啊，这样李晓霞干净利落的3-0战胜了韩莹，为中国队拿到了第一分，取得了第3局比赛的胜利，从而以3-0战胜了德国队22人。丁宁和刘诗雯双双举起了手，中国队获得了里约奥运会女子团体的冠军。姑娘们把最美的笑容留在了里约。同样的，这张球台也讲述了国乒小伙子们关于实现梦想与捍卫荣誉的故事。当第一次参加奥运会单打比赛的马龙在第2轮就0-2落后，把自己逼到绝境的时候，说完以后，当时脑子嗡一下，就在想：哎呀，这是不是在做梦？如果要是输下来的话，那对整个队伍的局面就不是这样了。0-2落后，说头皮都发麻。我就跟马龙说：“马龙，换件衣服，稳定一些情绪。”我说：“当我们走出这个门口的时候，你这次奥运会比赛已经输了，你不能再心存侥幸，你只有背水一战，破釜沉舟，你才有翻盘的可能性。”好球！马龙在逆境当中顶住了对方的强大的冲击。当张继科以3-1战胜萨姆索诺夫，第二次闯入奥运会男单决赛与队友会师的时候，超乎了自己的想象，也超乎所有人的想象。可能他们比赛之前感觉继科可能打不到这样，因为他的状态确实让人很担忧。但是呢，在报名的时候，我总会有一种潜在的声音，就会想到用继科。我觉得这是一种内心的这种力量。最关键的时刻，你觉得我有张继科，我不害怕。马龙和张继科也被球迷们叫做科龙大战。张继科作为大满贯的得主，向第二个大满贯发起了冲击。马龙作为中国乒乓球队的队长，担起了中国乒乓球的重任。第一局较量成为这场科隆大战的关键。张继科以12-11率先拿到局点。回想的时候，应该在12-11的时候叫暂停，因为自己11-10领先，12-11领先，没叫暂停，有点后悔。当第一局自己顶下来以后，我觉得自己的这种整个那天其实这种状态，包括这种
自我的感觉也是非常好。了，我也想播，没机会。其实回忆我都记不住，除了第一局，后二三四局我都记不住，被打懵了，根本没有还手余地，就是这样。你无论是他的强项还是他的弱项，自己都抓不住，弱项成强项，强项变得更强。我觉得更主要是自己打得太好，不是说几颗他出现什么样失常这样。这就是我们说的科隆大战啊所展现出来的平时看不到的球。好的，算是一个心愿吧，能够完成了。另一方面，哎，也是每个人都需要有一颗爱心嘛。里约的这场科隆大战以马龙加冕而告终。这对场上的对手在不到24小时之后，想一起扛起中国队的大旗，为团体金牌而战。我觉得在这个时代里能跟蒂科同名，其实真的觉得骄傲。在场上是对手，但场下就是兄弟。输其实自己也会有遗憾，但是真正打到那个份上的话，确实也值了输。他不可能没有波动，他所有的四年的这种努力，包括双满贯的梦想，都承载在里面。能够这么短时间要复合，除非有非常强大的内心。当时他给我发了一条微信，说：“刘导，你放心，团体赛我肯定会全力以赴。您担心我的那些问题，我都不会出现，而且我保证比上一届的王浩做得更好。”哇，当时我看到这个信息的时候，哎，浑身起鸡皮疙瘩，发自内心的给季科鼓掌和喝彩。男团半决赛对阵韩国队，张继科第一个出场，迎战从来没有交过手的韩国一号主力郑荣植。在前四局几乎就倒不过气来，就这样一直被别人压着打。其实我第四局就在做思想斗争，我要不要使用这个技术，很搏杀的一个技术，犹豫半天还是没用。然后第五局我想不行不行，我得用。哎呀，漂亮！第五局2-1打那个球是我最值得回忆，太舒服了，让我看到季科在场上恐怖的那一面，让我感觉到啊、哦，全世界只有张继科能打出这样的球。漂亮！抓！我说这也许是你们三个合作的第一届，也可能是最后一届。我希望你们能够有一个这个时代，成立一个自己的时代。又是一个空端，这样马龙3-0拿下对手，恭喜中国乒乓球男队里约奥运会获得了男子团体的金牌。这两个参加单打的运动员确实也是带着我拿到团体冠军了，很自豪能这两位队友和主教练能够一个团体去参加奥运会。什么舞台上可能也都是最后一次这种表演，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把这样一个属于我们三个人的时代能够去美好回忆。在这个新的周期里头，赢得民心比赢得金牌更重要，但恰恰这次我们实现了双赢。林丹和李宗伟在他们职业生涯当中的第37次交手，大家心目当中的天王在半决赛当中相遇了。就不后场，小心小心，林丹进了，林丹的进了，
虽然林丹一度扳平了比分，但是最终李宗伟一记劈吊带走了比赛的胜利。自己也没有想到人生这场的比赛吧，因为比赛之前在大赛我没有赢过林丹，自己会觉得有一点担心吧。只有一刻赢下来的时候，我觉得我感谢天吧。这场比赛真的是一场伟大的对决啊！都已经达到了极致了，都很伟大，都很伟大，真的。时代的拥抱，让我们这样的一个拥抱，对于两个男人来讲，包含了很多，一种尊重也好，或者是一种珍惜也好，或者一种祝贺，都我觉得都在里面。曾经37次隔网相对，伟大的对手成就了更好的彼此。英雄的故事总离不开悲情。在转天的决赛中，李宗伟遭遇陈龙。陈龙状态出色，连下两局获胜夺金。一直生活在巨星光环下的他，也终于迎来了自己的第一枚奥运金牌。李宗伟扫出界了！界外，界外！李宗�伟杀球失误，21-18。完事结束，陈龙都哭了。现在拿到了奥运会羽毛球男单打的冠军，祝贺成龙。比赛结束了，我真的拿冠军了，感觉跟做梦一样。我觉得我对得起这项运动，我对得起自己，因为我在我的职业生涯中完成了可能每一个运动员都想完成的梦想，奥运冠军。男双组合张楠傅海峰搭档不到2年时间，他们在里约奥运会上的前景几乎无人看好。在8进4的比赛中，这对中国组合就遭遇到了劲敌。那天晚上抽签，我在想啊，四个对手可以抽到伊万诺夫，可以抽到日本早川，但千万不要再抽到双金。我在想千万不要抽到双金他们那边去。当时一看这个消息，哇，崩溃，不会吧。韩国男双组合金沙朗金基正在过去2年内曾经连续3次击败张楠傅海峰。决胜局中，韩国组合又率先拿到2个赛点。我们两个人都没有说去放弃了，因为毕竟是淘汰赛，你这场输了以后就没有比赛了。这种不放弃可能带给了我们的机会和希望吧。因为怎么说呢，金基正这个队员我很了解，他也是会紧张的一个队员，我很了解他们两个人的个性，所以往往这种了解就能在关键分的时候起到作用。因为我当时在场上我就觉得这小子肯定会出问题。这段时间呢，中国队顽强的防守确实也给韩国组合带来了一定的心理压力，他们的失误也开始增多。再来，韩国队又失误了。好球，好球啊！中国队赢下了这场比赛，经过一场苦战救回3个赛点，向张楠和傅海峰表示祝贺。决赛中，对手是马来西亚的陈伟强、吴伟申。在小组赛中就曾经击败过张楠、傅海峰的他们，进入状态很快，在第一局就先声夺人。陈伟强表现太突出了，真的没有一个机会被他浪费掉了。我想到他们会很难打，但是我没想到说，第一局他们会突然发挥得这么好。第二局，中国男双调整了状态。扳回一局，漂亮！前面已经经历过8进4这场球了，我觉得我们已经有一个很强大的心脏在支撑着我们，我觉得我们可以，没问题。决胜局比赛再次陷入僵持，在金牌面前，在最后的几分争夺里，经验与心态再次成为了胜负手。太紧张了，太紧张，不敢出球了，不敢出球，真的是，这个时候就看你大赛的经验了。发球没过，发球没过，20平。怪东西方，
好球！没有打过去，再给中国队一次机会。对手出界了，中国队被踩扁。不隐藏上面的这种压迫感，越来越压迫，那个感觉越来越大，压迫力越来越强。赛后下来，我就问吴伟森嘛，我说紧张吗？我说我太紧张了。换一分发球，发的不错，恢复一下。好，赢了，赢了，太棒了！顶住了太多的压力了。我觉得世界很不容易吧。对我来说，可能我觉得这个舞台可能离我已经越来越远了吧。我不知道后面还有没有时间再去为这个队伍付出。我没时间了。这么多年来，在中国羽毛球队也不容易。而且这段时间大家可能也看到，中国羽毛球的一个也算一个低谷了吧。希望能为我们中国羽毛球队争回点荣誉，因为我年纪真的是已经，可能你要再达到巅峰已经不太可能的了。我觉得我自己可能也没有过多的时间、过多的体能，去再为羽毛球捍卫这个荣誉了吧。我希望下面有更多的小队员、年轻队员，可以重新去打开自己的光辉历史吧。在里约，中国代表团最大的突破和惊喜来自场地自行车。8月12号，女子团体竞速赛，中国运动员头戴的京剧脸谱头盔引人注目。这是穆桂英和花木兰。两位巾帼英雄面孔的背后，是积蓄已久的必胜信念。定速对我来说比较隐形，就必须去拼这一块。我们一直就是抱着这个必胜的决心，这是一直支撑着我这么坚定吧。第一轮资格赛，中国队和老对手俄罗斯队分在同一小组。然而发令信号过后，俄罗斯的施梅列娃似乎没有做好准备，导致比赛不得不重新开始。这一幕不由得让人心中一紧，因为这和今年3月世锦赛的情况如出一辙。当时也是由于这位俄罗斯选手出现问题，导致比赛重新开始，这也直接影响到了公斤级的状态。最终中国队被判犯规，把世锦赛金牌让给了俄罗斯队。决赛发了两枪，对于我的影响很大的。爆发性的运动员就是这个特点，你爆发了一次，要等你要恢复，它还是有一些时间的，所以再去出发可能对于我体力上就是有一些影响，就是给我们敲响了一个警钟。因为毕竟以前没有发过两枪，这种时间那么短的，让我自己从心里，首先从心里就会有一个准备了。有了上次的经验，龚金杰这一次有备而来。比赛开始，龚金杰以出众的爆发力领骑第一圈。第二圈中天时也正常发挥，结果两人以32秒305打破奥运会纪录的成绩晋级下一轮比赛。就是每一轮去拼，每一轮必须是全力的去拼，但可能第一轮的话压力没那么大。当你第一轮结束以后，你就知道所有的你这个问题出在哪儿，你该在哪个地方再去提高，再去弥补。所以这个第二轮也是出现了最好的状态，也是在我意料之中。第二轮比赛，龚金杰和钟天石不可思议地闯入了32秒大关，刷新了他们自己保持的世界纪录。Le plan c'était d'être les plus rapides avant tout, mais c'est clair que la consigne des filles était d'aller vite, très vite, et de se dépasser. Donc oui, ça a suivi le rythme qu'on avait imposé. L'objectif était d'être le meilleur temps avant tout, après il n'y avait pas de limite. 接下来等待他们的
就是金牌争夺战。从来没有想过伦敦奥运会的事情，全是沉浸在自己这种当你坐到启动器上以后，你该怎么去完成每一脚，怎么骑，所有的我都是在考虑这个，更胸有成竹吧，更自信了。所以我们两个状态其实就是没有太多的想法，只是去场上做好自己，就是让我们做到最完美的自己。比赛现在开始，龚金杰是在利用自己的第一圈的冲刺能力来把速度带到最快。Bah, vous l'avez vu, elle était plus forte que jamais. Elle est chercher le meilleur d'elle-même. Elle a pas failli, elle a été solide parce qu'elle avait beaucoup de pression. 后面的冲刺轮，我们来看一下钟天使最后的冲刺。就那一刻我很相信他的，我觉得即使是我第一圈不领先，我也相信他能追回。好的，中国队是战胜了对手，成绩是32秒107。中国的两位女将正如他们头盔上的戏剧脸谱的形象一样，穆桂英和花木兰为中国的自行车项目实现了奥运会金牌零的突破。特别激动的时刻就是没看到我们赢的那一刻，就所有的情绪都已经涌现出来了，就是不由自主的了，特别激动。可能龚姐对她来说，她经历了上一届的那个得而复失，那种情绪是比我更复杂更深刻的一个情绪，而我的话可能经历的没有那么多，所以对我来说会比她能平静很多，感觉这是就是我们的金牌，我们就冲这块金牌去了。应该是我最后一届了，这次达到了自己的目标，完成了自己的梦想，并且也完成了我们就是自行车人这个一直以来的梦想吧。我们团队中每个人都是全心全意在付出在我们两个身上，因为他们把所有的精力都投入到我们身上来了，就是因为就是让我们去突破这一个，所以说真的对他们来说，这块金牌是送给他们最好的礼物。就在中国自行车实现突破的这一天，田径比赛也正式开赛了。男子20公里竞走是里约奥运会田径首个产生金牌的项目，对于这枚金牌，中国田径志在必得。中国队呢是3名选手来冲击这个项目，这是王震，其实也是现在中国这三个选手当中近2年成绩最好，还是去年这个世锦赛拿到银牌。其实我挺期待的，特别期待，因为毕竟等了4年，我想证明给我自己。74名选手参赛，赛道比较窄嘛，它还是比较密集的。其实我刚开始走起来还是有一点点吃力，因为没有来过赛道这个熟悉这个路线，因为第一次走，感觉头两圈走的特别不舒服。走了3-4圈，感觉还就是感觉调整过来了。比赛进行到2公里的时候，一个意外发生了，把我鞋踩掉。转折点说大家都在转弯，因为我前面离的人也特别近，两个手都扶到前面那个人的背上了。后面的人他想扶着我，我往前一扶，他想扶着我，他好像扶空了，他就直接踩到我鞋上去了。我鞋就掉了，鞋掉了，后面就都推我，一群人都推着我，完都绕开我走。就是这个转弯，就是这个意外，让原本在队伍前部的王震掉到了最后一名。当时紧张了一下，我提了好几次鞋没提上去，因为我鞋带系得特别紧，后来提上去了。我最后一个嘛，前面那个跟我不远，我就撵，一点一点就往前去。王震这速度起来了，能够看到他在这第一集团比较靠前的位置。和其他选手的挤碰，他受了一些影响，现在6公里排在第11，速度越来越快了。10公里过后，王震的队友蔡泽林开始加速。因为10公里之后，因为前面俩人因为拉的我们比较严嘛，教练也让我缩短距离往前走一走，幸运的是把他们都追上了。
前面的比赛来看，蔡泽林把其他的选手，他既冲击了领跑的这个博斯沃斯，又把第一集团的这种节奏呢带得很好。王震和蔡泽林的配合是完美无缺的。最后一圈，今晚就要满分，要拿冠军，感觉特别激动。两个选手在快速的走向终点，1小时19分14秒，中选手王震拿到了里约奥运会男子20公里竞走的金牌，蔡泽林拿到了银牌。等了四年的今天，我感觉我做到了，真的非常高兴。因为上届遗憾没站在领奖台上，这次终于站在领奖台上，然后也为震哥拿了冠军高兴。2016年里约奥运会的女子20公里竞走的决赛，一共有75个选手来争夺这个项目的金牌。中国队派出了世界纪录保持者、世锦赛冠军刘虹，世锦赛银牌小将吕秀芝。另外啊，上届奥运会的银牌获得者千阳世界。今天特别的风大，如果你按照我以前的话，如果自己往前走的话是非常吃亏的，所以今天我跟教练商量的还是跟随着走。10公里了，刘虹是45分24。中途有几次变数，然后其实我的节奏有点打乱了，所以到最后的时候，我想加速的时候，感觉有一点很紧，但是我一直就是说没有往前走，最后还是想着到最后有一个绝杀吧。刘虹咬住冈萨雷斯，最后的决胜，最后20公里竞走冲刺就像100米一样，就到终点了，最后30米、20米冲刺赢了。李秀芝是第三，千阳世界第五，中国运动员太棒了。通过这4年，我不断地去改进技术，去努力训练，但确实今天我证明了，我还是赢在了实力上。8月16号，里约奥运会男子3级跳远决赛，参赛的12名选手中，中国队有3人同时进入决赛。这其中，27岁的董斌近年来成绩尤为突出。董斌在今年保持在稳定的17米10以上的水平。我脑海里有回想过，我决赛跳17米10，我决赛会怎么样？决赛如果会更好，或者说万一没有跳到17米1怎么办？来看董斌，他的状态非常好，而且及格赛的第一跳就显示出自己稳定的这个素质，目前保持的最好成绩是17米41。来看看助跑，非常连贯，速度非常快啊！踏板上板走起，好的，哦！第一跳的时候有想过会比决赛好，因为我把场景脱了以后，感觉整个的动作要更舒展，以后会觉得比及格赛好，但是没有想到会第一跳就跳到58，17米58，这一跳啊破了个人最好成绩啊！17米58，距离亚洲纪录只差1厘米，这让董斌对第二跳更加充满了信心。全身心就说所有的力量已经全部集中在第二跳上面，然后想着第二跳我就把速度加快，然后把我的三跳幅度加大。速度是加快了，但是我的动作没有跟上，吧唧受伤了，就真没想到受伤，毕竟还是会不甘心嘛，离记录也只差1厘米，就还是想拼，然后但是试了以后还是没。三跳过后，董斌放弃了后面的比赛，只能等待最终的比赛结果。焦灼的是那种兴奋和那种煎熬，最后一轮我跳的时候，我才去领跳了，就那一下的时候，我才知道这块奖牌到手。祝贺中国队，祝贺董斌拿到了铜牌，而且他在这个单项上也为中国队创造了历史，还是很激动。我有这么大的突破，还是非常感谢我的教练，还有我的家人，要感谢对我关心和支持的领导。其实我很期待这届奥运会，因为毕竟也已经是我第4次奥运会了，我觉得很不容易，所以能坚持到今天，我觉得已经是成功的。My biggest dream at the Olympics is to win 3 gold medals again. That's my goal and that's my dream. 比赛开始，在启动加速，德格拉瑟占优，布鲁梅尔确实发挥了他前程快速的优势。博尔特在50米开始跑了出来，他又左右张望，9秒86。Last month leading up to the Olympics was really testing as well, where we focus right up with just.Every ounce of energy I had into training to make sure everything was right. I didn't get to run after the trials, so getting to the Olympics was just to make sure I was in good shape. 8月14号夜晚，男子百米飞人大战一触即发。两届奥运会百米冠军博尔特能否夺得3连冠，成为了这场比赛的焦点。
而在一个月前曾跑出过9秒80今年世界最好成绩的加特林，无疑成为了波尔特夺冠路上的最大对手。After the semifinals, my confidence went up because I executed well after that day. So when I was at the line, I was really confident. I wasn't really worried. I wasn't worried about anything else. It's just to go out and execute. 好了，比赛开始。加特林的举动反应最快，招式领先，波尔特在加速，大家是并驾齐驱。最后的冲刺，波尔特冲了出来，波尔特冲刺，9秒80，波尔特再次被撵，奥运会百米新冠王。After the 100 meters, people are saying, no, you're great, you're doing a good job, and then you lose. It was all about just refocusing. So I tried to go home, tell everyone thanks, and just relax and try to refocus on what's to come for the 200 meters. 第六道，已经在奥运会历史当中个人拿到7枚金牌的尤三·波尔特。比赛开始，出发之后，波尔特启动反应非常快，他前30米就处于领先。在50米弯道已经完全处于领先的优势，弯道进直道，波尔特全力加速，已经领先其他选手有3个身位。波尔特继续保持着向前急加速的状态，最后30米、20米压线冲刺，19秒79，波尔特拿到个人职业生涯的奥运会的第8枚金牌。I'm trying to be one of the greatest. You know what I mean? I want to be amongst the great Muhammad Ali.Pele and all these guys. This is what I aim for. Hopefully after these Olympics, I'll be in that bracket. Now I go on to the 4x1, which great teammates. I'm looking forward to that. 看看最后的交接棒，大家非常的接近。波尔特交接棒，加油！波尔特全力加速。波尔特上了自己职业生涯的第9枚奥运金牌，开始冲击日本队第二位，美国队第三位。波尔特终于实现了梦想，实现了自己在人类竞技史上3连冠3金、3届奥运会的梦想。Accomplish what I came to London to do. I'm very proud of myself. First, 先看看对方有没有事儿，而不是说去指责对手或者去埋怨对手。这个时候真的体现了很好的这种体育精神。这就是奥运会的真正的体育精神。大卫·鲁迪查向着他卫冕冠军的梦想开始冲刺，1分42秒16，卫冕成功。这一跳，做出功。希尔瓦新的奥运会纪录，22岁的小伙子。女子400米的决赛，在最后的冲刺阶段，阿里斯·德里克斯强行的向前超越，最后的冲刺，两人并驾齐驱压线，哇！肖尼·米勒最后是49秒44，决胜成功，创造了个人最好成绩，今年世界最好成绩，战胜了这个项目的女皇阿里斯·德里克斯。男子400米的决赛，范迪凯克现在处于领先，最后的80米，范迪凯克在全力的冲击。冲击历史最高水平，冲刺最后的成绩，世界纪录是3秒03，范迪凯克。2016年的里约奥运会充满了神奇。在里约，只有4名运动员参加比赛的中国跆拳道队并不是非常引人注目。在训练中，由于人员有限，他们只能互为陪练。但就是这支小队伍，在赛会的最后几天不断地创造惊喜。4名队员中，老将吴敬玉是领军人物，他的目标就是冲击3连冠。我觉得他是我们的精神支柱，如果没有他的话，我可能很多时候都没有方向。我其实并没有刻意的想成为英雄或者成为历史成为奇迹，我只想最大限度的去做到极致，去突破自己。首轮轻松过关之后，第二场对阵塞尔维亚小将博格达维奇。开场不到1分钟，吴敬玉就被击中头部，先丢3分，此后他一直在艰难的追赶。是我自己的在战术上出了问题，我太
小姨了。太多人为我付出了太多，我真的想要这块金牌能够来回报他们，可是我没有想到今天会打进去。吴京于意外失手，男子58公斤级的赵帅却在一路过关斩将。21岁的赵帅世界排名第11位，曾经在江苏省女队当过3年陪练，在赛前没有人料到他会成为那匹最大的黑马。最开始期待就是心里面内心肯定就是拿冠军，但是要切合实一点还是争奖牌吧。首场比赛面对排名相当的西班牙选手卡布雷拉，第一局赵帅0-1落后。第一场嘛，肯定会遇到很多问题，但是还是平常心，完了在后边的把比分追回来。第二场赵帅迎战的是摩洛哥的哈加米。整场比赛哈加米都没有对赵帅形成太大威胁，最终赵帅以8-1的比分挺进半决赛，对阵墨西哥名将世界排名第5位的纳瓦罗。仅1.9米的身高是赵帅的一大优势。赵帅连续的采用这种侧踢，一方面拿分，另外一方面控制对手的距离，不让对手轻易的贴进来。哎，漂亮！恭喜赵帅创造了中国男子跆拳道队奥运会的新的最好成绩，挺进决赛了。还是挺开心的，自己在下面的时候也在想，就是我输了也是第二名，但是我想了一会儿的时候就告诉自己，要有一颗冠军的心。其实中国男子都不差。即将跟赵帅争夺金牌的是另外一匹黑马，泰国18岁小将汉班。之前没有交过手，因为他也是从来没有什么国际比赛，他资料都特别少，所以说教练说他是非常难打的，所以那个决赛才是刚刚开始。漂亮，率先拿到第一分。开局很重要，今天得1分的话，他要得我2分的时候他才能超回我。从身高上来讲，赵帅的优势还是比较明显的。我的优势主要就是距离上的控制，我现在是主动的去创造机会。又是一个双飞踢，再拿一分，赵帅3-0领先。泰国选手汉班现在是拿到一分，对方又吃了一记黄牌，这样的话被罚一分。他落后嘛，他想来打我的时候，他的体力会消耗更大。在第一局的时候剩10秒钟，我俩就不打了；第二局是15秒的时候就不打了。还是3分的优势。对方呢也确实没有什么好的办法。好，关键的第3回合，赵帅距离创造历史还有2分钟。漂亮！在近距离的时候，他突然进来以后，他双飞马打到我头，我一看啊，哎呦，刚才伸腿这下够到头了，给了3分。当时很紧张。漂亮！不要着急，压住了。他这得分的意识特别强嘛。完了，缓他一下，然后再重新开始的时候，他也许这个就断掉，就不会再去得分。我还能缓一下，我当时也是有点累，但是我觉得他来的时候，他起哪条腿，我就哪条腿去磕他。就是这样的话，他踢不到我嘛，到最后他也踢不动。时间到了，赵帅创造了历史，中国男子跆拳道奥运会的第1枚金牌，恭喜赵帅！这场比赛我赢了，意味着我也说不上。我想升级别，所以说还要去努力，争取打下一届冬季奥运会。就在赵帅创造历史的这一夜，他的女友郑淑音和队友乔森在场边为他加油助威。3天后，他们也将走上奥运赛场。里约奥运会是22岁的郑淑音的第一届奥运会。作为67公斤以上级的2号种子，她的心态相对轻松。压力都被玉姐承受了，因为我没有压力嘛，所以我觉得对比赛我没有想太多，全力以赴打就行了。8月20号，男子80公斤以上级的乔森首轮失利，无缘复活赛。郑淑音则发挥稳定，连赢3轮，成功晋级决赛。
接下来为您带来的是本次奥运会女子跆拳道67公斤以上级的决赛，由中国选手郑淑英迎战墨西哥埃斯皮诺萨。因为她经验很足，我不知道什么时候可能就会丢分，所以一直是在全神贯注。一个侧踢拿到了一分。如果她得分的话，其实我很难追的，因为她移动很快。如果我得分的话，结局就相反了。郑淑英比对手高了15公分啊，个高腿长，这样的话在比赛当中这个优势是很明显的。漂亮，又拿一分。好的，对方又被罚一分，4分了，5分，还有最后的5秒。中线就压住中线。我听得见玉姐喊的，我也都记得很清楚，还有赵帅喊，我都听得见，很多人都为我加油。恭喜郑淑英为中国跆拳道队收获第二枚金牌。拿不拿金牌，可能对于我讲，这个任务很重，一直压在我身上。那我很高兴，有新人出来了。我觉得我在里约奥运会是挺幸运的，看着那个国旗升起来，超开心的。我第一次比赛这么开心。恭喜赵帅、郑淑英这一对情侣啊，在奥运会上双双夺冠，创造了奥运会的一段传奇佳话。大家都没有想到最后能拿个冠军，就想都不敢想。我觉得就是里约大冒险啊，对，有一点反转剧的感觉。里约奥运会，中国女排用金牌为中国代表团强势收官。他们的冠军之路始于8月5号，这座位于里约贫民窟中的排球馆。此时，他们正在为首场比赛备战。我觉得还是一场一场来吧，其实不要去想这个目标啊，结果是想不出来的，一定是一场场拼出来的。尽管这支中国女排以去年世界杯的冠军阵容为主，但是对于大部分第一次踏上奥运赛场的年轻姑娘来说，奥运冠军似乎距离他们有些遥远。因为他馆小啊，我们就有要检测要饭，我们现在就演习一下啊。小会是在开赛前我们开了务虚会，郎导带我们开的，大家统一的目标是拿真奖牌，是当时就想只要站上领奖台就可以了。现在我们看到的这场比赛是在马拉卡纳体育馆进行的小组赛第一轮，中国队和荷兰队的比赛。双方球往上，荷兰队机会，二号位打手出界，就肯定是10号了。中国队拦网，球没有拦住。然后在第一场的奥运会比赛当中，中国队小组赛2-1领先的情况下没有能够把握好机会，2-3负于荷兰队。就当时感觉还是有点紧吧，就是没有放开手脚，就是打球有点瞻前顾后，总想着这球打完之后会怎么怎么样，打不完怎么怎么样。包括我们自己都没有去做到这个困难准备，就是我们输给荷兰。当那一场输完的时候，我觉得大家是有点懵的，就没做好准备，打击就来了。我觉得这个就是比赛啊，我们也希望队员能够承受啊。那首先我教练得承受啊，我们后面还有4场比赛，还是得就是一场一场的拼。丢掉了首场比赛，年轻的中国女排并没有丢掉信心。在随后的2场小组赛中，她们干净利落地战胜了意大利队和波多黎各队。但是小组第4场比赛，中国女排遭遇到强敌塞尔维亚队，0-3完败于对手。打塞尔维亚那一场的状态是完全被别人压着打的，就没有还手余地，你只能去招架他们。就他们包括发球、在拦网、加扣球，有各个环节，我觉得都压着我们打的，就是从一开始就开始压，一直压到最后就没有缓的时候。小组赛最后一场，中国女排1-3输给了美国队，以2胜3负的成绩位列小组第4位，挤进了淘汰赛。而淘汰赛的首轮对手就是北京和伦敦奥运会的卫冕冠军东道主巴西队。此刻几乎没有人看好中国女排能够越过巴西队这道强大的屏障。
所以大家其实就是抱着一种最后一场球，然后你要赢我可以，但你必须得从我身上迈过去，就是我要堵着你。我们都不想就是说打完巴西就回去了，我不想，我们不想当成最后一场球，奥运会才刚刚打，我们就这样结束了是不可能的。其实大家都没有退路，就是你要把想办法把自己的东西拼出来，然后尽量的在场上去抑制住对手，我觉得这样才有可能就是冲出一片天来。第一局比赛，巴西女排在全场观众的助威声中25-15轻松拿下。他们一开始的时候还是就给我们压力挺大的，就包括他们的打法和整个他们主场的这种氛围，我们一开始上来其实不是特别适应。我们开始的第一局就是没有拦也没有防，就是很就是单纯的靠一次攻去顶。巴西队他的攻打得非常好，然后我们没有办法去拦，没有办法去防，所以肯定就没有进攻的手段。谁也没有想到，从第二局开始，中国女排完成了里约奥运会的华丽变身。真的是卸下包袱了，因为你第一局也输完了，就你也没有什么可以再输的了。我们怎么样要拿一局，我们一局一局的拿他们。就是在那个时候，我觉得肯定是教练员的话是比较管用的，就是说让我们驱使，就是说这个球一旦在三米线或者两米线的时候要注意谁是谁了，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就很果断去，包括就那关键分的拦网，摩林森拦网也是让他说朱婷你注意这二号位新拉的球，注意直线。最终中国女排以3-2实现了惊天大逆转，战胜了强大的东道主巴西队。获胜时刻，姑娘们喜极而泣。大家可能打完之后还有一点不能相信的这种感觉，就是我们留下来了。好球！好球！漂亮！就那场球真的是打完之后，大家觉得是一种释放，因为真的前面感觉憋太久了。跟队员讲，我们没有什么可以输的，我们尊重他们两届冠军。所以我们要挑战，我们必须要把中国运动员的这种精神要表现出来。战胜了巴西队之后，中国女排士气高涨。半决赛，他们与小组赛首轮的对手荷兰队再次相遇。这一次历史没有重演。那个时候，我觉得大家眼睛是红的。我觉得所有人都是为了得一分去积累，一分一分去积累的，什么保护？我觉得那个时候大家也都是完全的拼了，因为我们也想活到最后。不想提前回去。半决赛3-1战胜荷兰队之后，中国女排时隔12年再次闯入奥运会女排决赛。决赛的对手正是小组赛中完败的塞尔维亚队。小组赛中也是输给对手，而且当时是毫无缚鸡之力的输给对手，所以我们就马上投入到研究上，怎么去应对对手的种种进攻啊，包括一些发球啊。但是我觉得有一点就教练们也是给我们打了一点强心针，就是塞尔维亚他并没有进过冠军，就我们是有这样的经验的。第31届奥林匹克运动会女子排球的冠军争夺战是由中国女排对阵塞尔维亚女排，相信这时候很多观众都已经等在电视机前来等待看着中国女排第4次冲击奥运会冠军。我觉得一上来的时候大家心情都有一点浮躁，然后都有一点想赢，太想赢了。第一局塞尔维亚队凭借强悍的进攻25-19先下一城。我们第一局输掉了之后下来的时候大家还是互相鼓励的，包括郎导也是告诉我们没关系，我们问题出在哪里。我们自己队友之间也是觉得第一局我们确实是没有打好，我们从这一局重新开始，从零开始。第二局中国队一传成功率有了明显提高，与此同时拦网和多点进攻也是越打越开。我们在顶住一传之后，我们的
我们的抓反击的能力和我们的反击进攻的能力提升了之后，就会显得比赛好打。因为大家都有得分能力嘛，都有得分能力，我觉得取胜希望就很大，这是非常大的。如果大家打的那种状态啊，那种就是眼神，我觉得都是，哦，这个冠军快基本快属于我们，因为我们有这种气势。特别带劲儿，知道吗？打完球那种眼神，你知道，就是那种特别特别的，就总感觉像骨子里发出来的感觉了，就特别的凶狠。疯了，就开始跑啊！大家就跑，真的哭了。就其实之前的比赛都没有哭，就我也很久没有在就是外人面前哭。对自己的感情是一种宣泄，就是我死里逃生了，逃生过，活下来了，我最后站在这里了，我觉得是对于我自己的最大的值得的一种肯定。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中国女排，中国女排再次站上了奥运会最高领奖台。这么回头想想，我们就是你在过的时候，你没有觉得，其实你只是朴实的在打每一场比赛，做每一天的训练，做你该做的事情。但其实回转下来，我们觉得每一个人都很励志，在拍摄一个励志大片嘛。里约奥运会对我来说就像一部跌宕起伏的电影，它将在我的人生中留下不可磨灭的印记。我们的奥运会，书写不一样的励志传奇。足球和排球是巴西的两大国球，但是近年来巴西足球的成绩并不好。在里约，巴西国奥队由内马尔领衔，期待拿下金牌，取得历史突破。巴西队前两场比赛先后战平了南非、伊拉克，第三场虽然战胜了丹麦，但是他们的发挥，尤其是内马尔背金一球，让人无比质疑。淘汰赛，内马尔终于找回了状态，在四分之一决赛中，他率队2-0淘汰了哥伦比亚。空挡门将，哎呀，简直梦幻开局啊！15秒啊，巴西队领先了。半决赛中，内马尔以15中进球，创造奥运会足球最快。巴西队6-0击败了洪都拉斯，晋级决赛。在2014年巴西世界杯上，巴西和德国的那场较量1-7，给巴西球迷留下了非常惨痛的回忆。这场比赛在赛前啊，也被判作是一场复仇之战。看一下巴西队这脚任意球怎么处理。内马尔任意球打到前点，内马尔再一次利用任意球帮助巴西队得分。比赛27分钟，巴西队1-0。赖尔的扫射，我们队扳平比分。下半场比赛右路的传中打到禁区内。120分钟加时赛结束，巴西队再一次要面对点球大战。巴西足球奥运第一人就在这一脚。调整，内马尔罚中了第5个点球，巴西队最终如愿以偿，拿到了奥运会的男足金牌。激战16天的里约奥运会即将闭幕，4年之后，奥运会将来到日本的东京。南美大陆的首届奥运会上，来自全世界的11,000名运动员用22项世界纪录书写了他新的历史。在歌声的陪伴下，奥运圣火在雨水中缓缓熄灭了。里约奥运会结束了，2020年，我们东京再见。中国的两名选手
为中国的自行车项目实现了奥运会金牌零的马连伦帮助西班牙队获得了历史首枚抓领激流回旋女子项目的金牌，这是斐济在奥运历史上收获的首枚金牌，对于这些铁骨硬汉来说，此刻恐怕也要流下一些喜悦的泪水。连贯速度非常快啊，他踏板上板走，挺好的，他在这个单项上也为中国队创造了历史，赵帅创造了历史，中国男子跆拳道奥运会的第一枚金牌，中国马背选手在奥运会上取得最好成绩的记录。王顺，王顺获得第三，王顺在最后的时刻超越了罗切特，亚洲男子第一个在这个项目当中获得金牌的运动员，程俊昭一望，实现了中国柔道历史当中奖牌零的突破。这个时刻永远的留在人们的回忆当中。麦克菲尔普斯在第四泳道，奥运会的21枚金牌获得，他在向着自己的第22枚奥运会金牌发起冲击，太神奇了，那是一个伟大的传奇。7枚金牌的尤三·博尔特，博尔特拿到个人职业生涯的奥运会的第8枚金牌。拜尔斯真的是一个12公斤，我天哪，有0.2环的劣势，最后一枪打了10.7，恭喜越南代表团。阿萨克赛选手，这算是在里奥运会的泳池内爆出一个大冷门，韩国队战胜了俄罗斯队，从而实现了射箭女子团体的令人惊叹的8连冠。张梦洁、何可乐，中国代表团的第1枚金牌，被称作梦之队的中国跳水队为我们掀起又一阵夺金狂潮，中国跳水队又夺了一枚金牌，恭喜石志勇，成功，中国队现在站到了冠军的领奖台，顶住了太多的压力了，热了，12年后中国女排再次夺得奥运会冠军。